大家好，本期视频我们继续分析和预测特斯拉股价在2024年5月20日的走势。首先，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特斯拉股价在5月17日走势的基本信息。它的开盘价是173.55，收盘价是177.46。在盘中最高价是在179.63，最低价是在172.75。那在盘中，它的最高值与最低值之间的幅值是达到了7个点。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又重新回到了5日均线值上方，并且呢，也在前一日 K 线最高的上方。量，当日的成交量是7744.58万股。较前一个交易日量增是前一个交易日成交量的 1.29 倍。KD 值我们会看到快线是又上穿了慢线，那这样的信息说明股价开始了上行走势。MACD 双线是继续上行，开口略有增大，并且在零轴的上方出现了较前一个交易日略长的一个微小的绿柱，那么这样的信息说明目前股价在继续维持多头趋势。那么这个多头趋势，我们指的是自2024年4月22日以来的多头趋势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 K 线信息。在5月17日生成的这根 K 线叫做含上影线的小绿 K 线。它是一根上涨的 K 线，那它所处的位置呢是在股价的反弹中。那当日的这根 K 线我们会看到它是一个低开盘，然后下方在20均线值是遇到了支撑，然后股价是出现了反弹。那上方也就是收盘价收在了当日 K 线相对高的位置，并且呢依然是在5日均线值的上方。那么还有一个重要指标，就是它的收盘价超过了前面这根 K 线的最高，也就是确认了这个止跌的信号。对，那么我们也会关注到当日的成交量是前一个交易日的 1.2 倍以上，也就是抱有大的成交量。那出现这些信息都说明日后股价将会有继续上行的表现。那日后股价上行我们认为同样还是有一个条件，就是要站上这根含上影线的小绿 K 线的最高，也就是在180附近。那其实我们会看到在5月10日之后反弹开始那股价都是上方在180这个地方是遇到了压力。同样我们会看到5月17日盘中也是在180这个地方是遇到压力，然后呢收在了它的下方。所以我们说日后股价能否继续反弹呢？我们说如果能够站上180呢股价将会有继续上行的表现。但是如果不能够站上它，我们说股价是很容易反转向下，一旦反转向下呢，是很容易跌破20日均线值的，那么股价将会开启这个下行走势，也就是继续自4月29日以来的空头趋势。对，所以我们说日后股价如果没有一个补量的上攻，站上180是很容易出现回档的。好，这是我们对这根 K 线信息的解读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后续股价的走势。我们调出辅助线。好，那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前一期视讯我们对5月17日股价走势的预测。我们给出两个可能，一个是股价会出现下行，那么收盘价会在169附近。另外一个可能，我们认为股价会继续反弹，收盘价会在175.5附近，是在这个位置。对，那实际在5月17日收盘价是在177.46，出现了
继续反弹。那至于我们预测的反弹啊，在点位上虽然说相接近，但是呢，它们的性质略有不同。也就是我们预测的股价收盘价是在175.5这个位置啊，是不过前高的，但是是能够在5日均线值的上方。那而实际发生的这个反弹啊，不仅是站上了5日均线值，而且是又站上了前一日 K 线的最高。那我们刚刚从 K 线信息解读，日后股价将会有继续上行的表现，所以我们先来看股价的上行。那对于5月20日和之后的交易日，股价上行的第一个目标不变，依然是188。那在到达它之前，我们刚刚从 K 线信息解读已经说了，180将是一个强压力，当然后面还有一个183，所以我们说从180到上方的188啊，在到达第一个目标之前，这个区域都是空头要守的位置，这个区域是强压力。好，那么188被站上呢，那将会瓦解这样的一个空头趋势。第二个目标就是199，也就是200关口这个地方啊，也将是一个强压力。那么第三个目标就是206。好，这是我们说股价上行的3个目标，其中180是强压力。那下行的目标我们先不做调整，依然是168。那在到达168之前，我们说目前的5日均线值、20均线值，实际上这个5月16日的最低，也就是在171附近。那么这3个位置都是支撑，对，其中171，也就是5月16日这根 K 线最低将是强支撑。因为我们说跌破了这个位置啊，现在股价已经出现了反弹回档，再向上，也就是站上180，将会建立一个或者叫确认一个短期的多头趋势。所以股价下行如果是跌破了171的话，那么也就会瓦解这个短期的多头趋势，那股价将会进一步下行。对，所以171将是一个强支撑。那么股价日后如果跌破了168之后，将会继续自4月29日以来的空头趋势，那接下来的目标就是139这个位置。那在到达139之前啊，158，也就是4月25日这根绿 K 的最低，它将是一个强支撑，当然还有下方的缺口。好，这是股价下行的2个目标。当然，我们还愿意给出，如果139被跌破呢，下方就是第3个目标，就是102。好，这是我们说的股价的上行和下行。然后呢，我们再给出5月20日盘中我们要关注的位置。之前我们给出的位置，关注的位置是这根蜻蜓线实体的下沿，也就是在174附近。那股价在次日，也就是5月17日盘中一直是在它的上方运行，所以收高。那到了5月20日，我们要给的观察位是这根含有上影线的小绿 K 线最高，是在179.63，我们取一个整数180。好，我们为什么要关注这个位置？也就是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啊，下方的20日均线值和5日均线值啊，都会临近这根 K 线的收盘价，所以说这个位置将会成为一个支撑。如果是高开盘的话，那么有了这样一个条件，我们说股价在5月20日盘中只有在180上方运行，我们认为股价才有可能会继续反弹或收高。但是呢，如果股价不能够冲破180，而是在它的下方运行，那么我们认为股价是很容易会收低的，或者至少会出现横盘向下。这个横盘向下，我们认为，比如说停留在20日均线值的上方，对，那么对，这是很好的一个结果。那么不好的结果，如果是在180下方运行，我们认为也很有可能低开盘之后，在这个地方会出现一根反转向下的一根实体长红 K 线。
对，这样的可能是不排除的。所以我们其实刚刚在 K 线信息解读也提到过，股价如果日后没有一个补量的上攻，就是没有多头力量的介入继续上行，那么在这个地方是很容易做头而出现回档的。好，那这是我们关注180的理由。好，这是我们对日 K 线图的解读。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周 K 线图，因为5月20日是新的一个交易周的开始。好，那首先我们先来看看 K 线信息。在5月13日当周，我们会看到生成的这根 K 线是含上影线的中绿 K 线，是一根上涨的 K 线。那当周的这根 K 线我们会看到它是高开盘，然后最低也是在这根前一周 K 线实体部分的下沿的上方，对，也就是说在当周5月13日当周出现了反弹，下方在5均值和10均值这个地方包括前低，这都是在这个地方是遇到了支撑，并且当周的成交量呢呈现的是基本是量平。对，那我们会看到 KD 值是继续双线上行然后呢 MACD 是快线上穿慢线，并且出现了一个小的零轴上方出现了一个小的绿柱。那其实这些信息都预示着股价会继续上行，唯一不足的是没有一个增量，对，而是一个量平。所以这样的一些技术数据呢，并不能够充分推动日后股价一定会上行但是呢，上方我们这样说，上方在20均值会遇到压力，所以我们说在接下来一个交易周，如果股价能够上行，就是重新站上20均值我们认为在接下来的交易周，也就是在下周之后，我们认为股价才会有继续上行的可能。那否则很容易在这个地方会出现一个小幅的反弹之后呢，会继续下行。好，这是我们对这个单一 K 线的解读。我们再来调出辅助线。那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前一次我们对周 K 线图走势的预测。我们预测在5月13日股价如果收高会收在180附近然后呢如果是收低呢，会收在162附近。在周中我们关注的是前一周这根 K 线实体的下沿，也就是在168附近。那么当周5月13日当周我们会看到它是在我们设定这个观察线上方运行，所以出现了一个收高尽管没有达到这个180这个位置，还是出现了反弹。好，那么到了5月20日当周新的一个交易周，我们认为股价很有可能会继续上行。那么上方我们给的一个就是目标位，我们把它调整到185。我们认为如果出现上行呢，在接下来一个交易周会重新站上20均值，然后收盘价会在185附近。但如果出现下行呢，我们依然认为会是在162附近。对，那么周中我们要给出一个观察位我们要关注前面这根绿 K 的最高，也就是在180这个位置，我们调整水平线到这个位置。那我们为什么要关注前高呢？出现这样一个反弹，因为它没有增量。所以呢，在接下来一个交易周，只有多头力量的进入，我们认为股价才有可能会在180上方运行，才有可能会收高。对，但是呢，如果在接下来一个交易周，股价是在180下方运行，那么我们认为是很容易会出现收低的，对，或者至少会出现一个横盘向下。
所以呢，在5月20日当周，我们要特别关注180这个位置，也就是前一周 K 线的最高。好，那这是我们对周 K 线图的解读。我们再回到日 K 线图，来看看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。那目前我们有一个25%的多头仓位，成本价是在171，我们一直是守20日均线值。那么股价没有跌破20日均线值，那么这个仓位到现在一直是被持有的，并且是一个获利的状态。那到了5月17日，收盘价是在177.46这个位置我们说我们已有的这个25%的多头仓位在这个地方是不可以继续加仓的。因为虽然在技术上我们会看到它出现了一个价涨，然后量增，各项指标都是向上，收盘价又站上前高，但是我们说目前股价在没有建立短期的多头趋势，也就是在没有站上180之前，我们认为目前这个多头仓位是不可以继续加仓的，或者是其实是从技术上来说只有股价站上，因为我们最后一次加仓是在4月29日这根 K 线的收盘价这个位置。那从技术上说只有股价日后站上198.87，那么我们才可以视这个K 线信息和成交量再考虑继续加仓的。对，所以呢，我们说这25%的仓位在目前这个位置是不可以继续加仓的。因为如果在这个位置继续加仓，股价遇压而继续出现反转向下呢，那我们认为是会被这个仓位会被止损出场的。尤其我们会看到20日均线值现在越来越接近目前的股价所处的位置，所以在这个位置我们是不可以继续加仓的。那这是对于这个仓位来说。那对于这个仓位，我们到了5月20，我们继续给出止损的位置。那么我们依然是守20日均线值，20均线值我们测算在5月20日会到达174这个位置。准确的说是在174.5，我们取整数174。对，那日后股价如果收盘价跌破了20日均线值，那这个仓位是可以要止损出场的。好，那这是我们说的这样一个已持有的多头的仓位。那在之前我们在5月16日这根K 线蜻蜓线收盘价这个位置，我们曾经说过，之前如果没有建仓在这个位置是可以就是说进场抢反弹的。那当然是守这个这根蜻蜓线的最低，也就是在171附近。对，那同样我们说在5月17日收盘价虽然是超过前高，成交量增，那么也是不可以继续加仓的，也是等待股价站上180之后，我们再考虑是否去加仓。好，这是这样的一个仓位。那说在5月16日也没有进场。那在5月17日，如果现在是没有仓位就之前一直是没有进场的，那在5月17日是可以5%进场抢反弹的，也就是在177.46这个位置5%进场抢反弹，那么可以守止损，守这根绿 K 的最低，也就是守172这个位置。对。好，那这是我们对之前还没有建仓的这个操作，对，在现在是可以是5%进场抢反弹的。好，那这是我们说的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。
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5月20日开盘之后的压力位和支撑位。那首先到来的压力位就是前高180，第二个压力位是183，第三个压力位是188，第四个压力位就是199。下方首先到来的支撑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，是从175.5到176之间，是在这个位置。好。那么第二个支撑位呢，是从174到175，是当日新生成的10日均线值和20日均线值，是在这个位置。那第三个支撑呢，我们给出的是前一日 K 线的就是我们是给出5月16日这根 K 线的最低我们取整数给出的是171。这是第三个支撑，第四个支撑就是168。好，那基于以上这些信息的解读和分析呢，我们给出5月20日股价走势的预测。我们在5月20日给出的预测是有先后顺序的，也就是第一个可能我们认为股价会继续反弹。那如果是这样，它将是高开盘，然后股价在盘中最低会回踩到175，最高上方会到达181，在这个位置，然后收盘会收在178附近。对，那如果最高能够到达184，那么我们认为它的收盘价会收在182附近。那么出现这样的反弹的条件，它们共同的条件是当日必须是高开盘，并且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低于175的，满足了这个条件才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的反弹。好，那么第二个可能，我们认为股价会出现回档，如果出现回档，它将是低开盘，然后股价最高会到达178。下方最低会到达173，然后收盘会收在175附近。对，那么如果出现这样的横盘向下呢，我们认为当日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高于178的，满足了这个条件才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的横盘向下。好，以上是我们对特斯拉股价在2024年5月20日走势的分析和预测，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，同时也向各位会员朋友的赞助表示感谢，谢谢大家。